因为医生有提醒，那长期打呼会互颈动脉内中膜增厚会硬化，安尼就会互中风、参脑血管疾病发生的机会提高3-4倍咯。天寒温被困，这是上该享受。也毋过那是会寒的人，你边仔人互你吵着，佮无当紧。医师警告要注意中风的风险。我们这位中年女性的话，她本身并没有一些高血压、高血脂或者是高血糖的问题，那结果就发现说她颈动脉的超音波她有这个内中膜增厚，那甚至于有一个轻微的斑块的形成。小事你无三关又是慢性病，也毋过会寒，刷来困眠呼吸中止症，那严重可能颔管动脉内膜的变高佮电化，增加中风佮脑血管疾病发生率比一般人是加3-4倍，所以会寒真正要注意。男生大概会是女生的2倍，鼻子的过敏啊，或者是说你有这个肥胖的问题，有吃睡眠安眠药的习惯的人，他比较容易会造成这个我们咽喉部位的肌肉松弛，那这个时候也比较容易发生这个呼吸道阻塞的情况。医师讲，困眠呼吸中止症的患者，常常互家己高甲吵醒，而且若是频率渐甲困的时阵，25%以上，就到中度等级。嘛，因为讲脑内底较欠酸素，长期感觉困袂饱、郁卒，引起心血管疾病，暗时嘛就搞出代志，嘛一定要注意。平时新闻台北报道。